这儿机关重重，妖魔是如何进来的？总不会连他们都通晓机关术吧？看来得解开这组机关才能通过。你们可得当心点儿，要误触了什么，本大王也无法保证安稳。夫人她为什么要一个人回到这空荡荡的遗迹里头呢？Thank you.
从刚刚开始。这机关似乎比刚才的都还复杂呀。让本大王瞧瞧。Thank you.